今年的高温一直破纪录，热伤害的人数嘛愈来愈多。劳动部办理全国劳检，部长柯明春去新北市的淡江大桥工地视察室外高温作业的防护措施。变道的规划设施很完善哦。另外就是这个利用空拍的无人机来科技执行安全卫生的监视哈。另外就是有关于风力的监测，他们是用自动化避免这个吊挂风险的危害，这是优点的部分。那缺失的部分主要是有这个违反坠落危害还有违反物体飞落，还有违反穿刺危害这3大项。那这个部分当然缺失的部分，我们会要求他们停工立即改善。最近全台湾的日头拢真炎，温度是真高。部长是建议头家会当来调整热人的工作时间，避免让辛劳伫个高温的环境造成伤害。